1979年，陳永貴見到剛剛復出工作的薄一波，就非常不高興地說道：“別忘了，是華主席解放了你。”陳永貴為什麼要對薄一波說這一番話呢？薄一波是在1967年的61人案中被打倒，直到1979年，薄一波才復出工作。可是四人幫在1976年10月份就已經被粉碎了。薄一波為什麼隔了將近3年才復出？薄一波的平反和復出遭遇了一些阻力，主要就是當時擔任國務院副總理的陳永貴，他不同意給薄一波平反。陳永貴和薄一波之間並沒有任何的私人恩怨，他為什麼阻止給薄一波平反？陳永貴能夠當上國務院副總理，主要就是因為他對於農業生產方面十分精通，可是他的缺點也非常明顯，就是理論水平比較差，很難全面和準確地把握毛主席的政治思想。但是陳永貴對於毛主席又非常的忠誠，這也就造成了他有時候非常容易跟風冒進。在1976年四人幫被粉碎以後，中央領導層主要的工作重點就是要維持國家的穩定，所以華國鋒和汪東興等人就支持兩個凡是，希望能夠用毛主席的權威穩定住國家局勢，並且恢復國家各個領域的秩序。但是任何事情都有两面性，两個凡是雖然可以快速地穩定住國家的局面，但是缺乏科學依據，根基並不牢靠。所以兩個凡是的理論在人民日報發表以後，在黨內外都引起了不小的非議。鄧小平復出工作以後，推動了撥亂反正和關於真理標準問題的大討論。在這一方面，鄧小平肯定是和華國鋒、汪東興等人的想法有衝突，想要給在文化大革命期間被冤枉的老幹部們平反，就要先推翻兩個凡是的錯誤思想。可是這個不是1天2天能夠完成的，需要一個過程。最終在1978年的11屆3中全會上有了定論，華國鋒主席也做了自我批評性質的發言。1979年，薄一波復出工作，擔任國務院副總理。在此之前，陳永貴明確表示反對。其實早在四人幫剛剛被打倒的時候，薄一波就曾經來拜訪過陳永貴，希望他能客觀公正地幫自己解決相關的歷史問題。可是陳永貴並沒有答應，因為陳永貴對於毛主席非常忠誠，所以對於這些在文化大革命時期被批判的幹部都有看法。現在毛主席逝世了，陳永貴為了維護毛主席和華國鋒的權威，一直都在阻止給這些被批判的幹部平反。所以在1979年一場中央會議的現場，陳永貴見到了剛剛復出的薄一波，表現出來的態度非常不高興。他先是對薄一波能夠復出工作表示歡迎，隨後話鋒一轉，就說希望你別忘記，若沒有華主席粉碎四人幫，你是很難被解放出來的。陳永貴這一番話，任誰聽到也會感到不高興。可是薄一波畢竟是經歷過生死的老革命家，所以非常淡定地回復道：“永貴同志，此言差矣。你應該說是在黨內多數同志的正確要求下，我們這些人才能回到這裡。”薄一波長期從事黨政工作，他的理論水平是非常高的。薄一波心裡非常清楚陳永貴說的是什麼意思，所以不卑不亢地表明了自己的態度，這讓陳永貴當時有些尷尬，又不好再說什麼。薄一波復出工作以後，非常支持改革開放，為新中國的建設奉獻了自己的餘熱。而陳永貴在1980年選擇主動辭去了領導職務，退出了政治舞台。